相亲相到兄弟小姨。小姨，哎呦，你别闹了，我相亲来的。啊，回来坐下。干啥呀？反正你要是走，我就给我外头打电话，不然欺负我。哎呦，小姨啊，你可别闹了吧。来都来了，闹了呗。你这单身挺长时间了，我也知道有需求，我能理解，但是咱俩这层关系啊，二是这年龄也差呀。女大三抱军装。怎么了？那我现在给外甥打电话，你就看我怎么变吧。哎，别打别打了，我之前出去玩 A 钱我到现在没给他呢，别打别打别打。这也差不多。小姨，咱俩唠点别的话题呗。唠啥别的话题啊，我就爱唠这个。咱们走个流程吧。走流程行，走完流程咱俩回家行不行？回谁家？各回各家。你还记得你这么大的时候，你总喜欢光着屁股来我家玩，溜光水滑。小姨，这能往外说吗？就往事让它随风了，行不行？那个别提了啊。你去过多少个家啊？哎呀，查一查，算不过来了。小张门。大啥的。长大了。23了吗？我都。我这个单身啊。哎呀，算不过来了。你帮我吹一下眼睛呗。咋的了？眼咋没咋地啊？我感觉眼睛进东西了。哎呀。那吹完啊，赶紧回家行吗？各回各家啊。哎呦，干什么呢？